大家好，我是农机小魏。这个车要开始装空调了，想加装个空调，原车的不带。这是两个车，装两个空调，一块装。看一下它的外机，外机是56根铜管，28对儿，制冷效果非常好。这是内机，我们看一下它的产品特点介绍。水过滤不需要滤网滤芯儿，空调凉水再利用，制冷效果更加强劲。冰箱冷藏功能，凉水随便喝，麦灰永不脏土，凉风畅通无阻，还获得了2项国家专利证书。这个空调去年在我们这装了100多台，用户反映制冷效果非常好。这个地方是放冰水、矿泉水、饮料都可以。看一下这个效果图，这个到时候拿出来和冰箱的效果是一模一样。大家好，我是农机小魏，今天给大家看一下收割机加装空调是安装在什么地方，怎么加装的。这个车是雷沃孤神 90SH 4代驾驶室，但是里面原装的没有空调，需要另外加装。因为现在收割季节天气非常热，如果不加装空调的话，室内温度可能达到50-60度，驾驶员承受不了，都要加装空调。正在安装这个固定板，现在马上要安装外机了，空调外机。我们这个安装师傅从15岁就开始学电器，学了10多年，对电器非常精通。要先在粮仓上打几个眼儿，好固定空调外机。这个拼图给后边了。打了6个眼儿，把我们的师傅累得哼哧哼哧的，因为钻头有点不给力。现在正在安装继电器。空调抽液器。这个是空调出液剂。充负氧的。负离昂充负离昂都搁这充这里边了是吧？存这都了。存这里面了。相当于一个滤芯儿。存出滤芯儿。现在外机已经装上了，56根铜管的外机。非专业人员不要模仿，不要自己加装空调，必须得是经过培训的专业人员才可以加装。去年安装了多少台，师傅？200。数量不少啊。外机、压缩机都已经安装完毕，马上要安装室内机。这个安装内机之前需要安装个固定架，内机固定架。里面的视线不太好。现在开始安装内机，内机就安装在驾驶室的右侧。它的这个风可以直接对着我们的驾驶员吹，效果非常好。在夏天室外温度达到30多度的时候，室内温度能达到10几度，
让我们有冬天般的感受。大概的。好了，内机已经安装完毕，马上要安装线路管路。现在正在安装空调管，看这个管子这么长，这是空调管和那个排水管，2根管子。这是连接空调外机和内机的2根管子。这个是连接储存器。压缩机上面也有2根管子。这是压缩机上面，空调压缩机。现在是安装电路。这个电路安装一定要专业一点。这随后2根线一装，基本上线路就结束了。下面一步就是冲氟利昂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好，工作都没有问题。好，整个线路已经排好，现在用扎带把它规整一下。加固一下，也行。现在开始加装氟利昂，这个就是氟利昂。通过一个加装机器，就是这个机器，往里面开始充气。看我们那个师傅正在加装氟利昂，加装的时候需要开着空调，还需要一直摇这个氟利昂那个瓶。这是第2瓶，已经充好了1瓶。现在空调已经安装完毕，制冷效果非常好，非常的动人的。现在是冬天，非常的冷。这个上面是放冷饮的东西。好了，我是农机小魏，喜欢的话点个赞，支持一下。